Merci beaucoup pour cette introduction et un grand merci pour l'invitation dont j'ai bénéficié à présenter. 首先感谢我们 Institut Schiller 来邀请我在这里来发表我一些的看法。我非常幸运的跟 Monsieur Cheminade 一起准备我们的交流。我非常抱歉，因为我在这边的时间很短，我等一下马上要走了，所以在我讲完之后，如果大家有问题的话，可以给大家一个非常简短的解释。Ce qui nous permettra, avant le 15h30 fatidique auquel je devrais vous quitter. 非常遗憾，我在3点半之前一定要离开大家。Je suis sûr que mon discours ne sera pas suffisamment clair pour éviter que des questions soient posées. Et les sujets sont complexes. 那当然，我的讲解，我的演讲，非常的这个主题非常的复杂哈，所以这个问题有可能我不能全面的回答大家。非常，首先在这里给大家抱歉一下。Dans lequel nous sommes entrés, il y a aussi des évolutions différentes, ce qui prouve à quel point nous sommes dans un monde multipolaire. 那么现在我们讲下，我们刚刚有很多的演讲者已经有说到这个世界要向一个多极的方向发展。刚刚Monsieur Pulinage 他也说到了，就是在中国有很多的大的这个项目这些主题正在发展。那么，在这个世界上，扮演这个警察角色的，也是来维持世界和平的这样的一个角色，虽然现在也开始慢慢发生了变化。Mais ils ont été aussi un début de chemin pour faire évoluer la société, et donc tout n'est pas aussi noir que ce que nous venons d'entendre. Ça n'a absolument rien à voir avec le sujet dont je vais vous parler. 那当然，我现在讲的这些都是跟我讲的这个主题，我等一下主题是没有多大的关系，但是也有一些间接的关系。比如说，我今天要讲的是关于中国的这个货币制度。Il n'y a pas de conclusion aujourd'hui. 我的讲话对于中国的货币制度这个问题呢，没有一个总结。Mon propos est simplement d'illustrer pourquoi ce nouvel ordre monétaire pourrait venir des BRICS, ou sinon des BRICS, en tout cas de l'un des BRICS, bien sûr le C, la Chine, qui 那么我们只要是讲到这个中国在这个金砖国家当中起到重要的作用，那当然它的这个货币制度也是会起到很大的作用，是给世界带来一个新的次序，需要我们这个整个货币制度的货币系统的支持。Quelques éléments très simples. Pourquoi la Chine en arrive aujourd'hui à ce moment de sa réflexion monétaire? 那么，为什么中国到今天这个时候呢？中国的这个货币系统要发生变化，那么有什么样的这个条件来能够使它的变化达到这个很好的改善？刚刚我们讲到这个 Monsieur Pulinage 有讲到中国是一个非常文化丰富的这样的一个国家。Mais surtout l'étude de l'histoire. 那当然，文化非常重要。我们对于文化研究的人也是非常重要。Sa culture, qui est une culture marxiste, donc aussi d'une certaine façon héritière d'une pensée allemande. 那么，其实中国的文化它是马克思主义的这样的一个文化的传承。那所以它跟德国的马克思主义的咱们的资本论的这些里面的这个理论都有相关的联系。De l'histoire monétaire qui sont dans l'esprit des dirigeants chinois aujourd'hui, mais aussi des économistes et des experts qui travaillent sur la monnaie. 那么，中国的货币政策当然是一个所有的国家对所有的国家对
经济有直接改革有直接关系的这些都会有深度的考虑。那么，比方说19世纪以来，整个世界的经济发生很大的变化，那其实直接跟它的货币有直接的关系的。比方说，日本在这个本世纪初的时候，经济非常的发达，那么到现在，他对自己的货币也有一定的思考。La Chine fait partie des pays qui a été dans sa représentation du monde flouée par le choix malencontreux qu'elle avait fait au XIXe siècle. 那么中国在整个经济发展当中，它的货币的它的透明度一直是不太清楚的。那么，特别是19世纪以来到现在，中国发生了很大的变化。那么，在中国的历史上，中国是被其他的这个强国。来控制。那么中国的经济文化，当然，中国的发展，其实跟外界的这个发展，它是中国就是本身的经济发展跟它的货币系统的发展没有直接的没有直接的挂钩，因为其实很遗憾的是这个整个世界这个强国他们和中国都是利用型的利用中国，所以呢，中国不能自己本身很好的发展它的货币系统。那么当然，中国现在应该也是一定要考虑到这些问题了。比方说比方在台湾我们在台湾的中央银行，它很久以来它是有很多的这个外国货币的这样的一个储蓄。那么中央银行它起到的一个作用是至关重要的。那么我们讲到这个日本它的这个经济状况当然是它对日本的这个经济不一定就是我们中国的这样的一个案例。那么因为它有很多不足的地方。那么在德国呢？比方说德国它的货币马克原来是跟日本的这个日本的日元它之间的关系也很复杂。那么当时的日本它的日元飞涨那么日本他当时跟德国在这个货币方面产生了一定的纠纷，因为他的货币，日本的这个货币有增值，在很短的时间里有增值，大概有非常发展的非常快。比方说1块这个日元差不多有100这个日元差不多80美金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日本的日元虽然我们以前认为这个日元已经国际化其实日元它也是非常有限制的，它并不是一个国际的流通的一个货币。所以在这个当中，在这个货币兑换的时候，都会产生由于自己国家经济的发展，货币的增长急剧增长，它的价值直接增长以后，会产生很多的问题。Donc tout ceci étant observé, la Chine entrant dans le monde moderne est obligée d'accepter. 那么中国已经进入。那么中国已经进入了一个现代发展的一个国家，特别是在2007到2008年的时候，中国的经济也有发展，而且当中也有危机。那么在中国进入了 OMC 中国这个国贸组织以后，它的情况是更加复杂。那么在2007跟08年的这个亚洲的这个，特别是中国的这个经济的危机的时候呢，它让中国
进入到一个真正应该考虑自己国家的这个货币政策的时候。在这 Gordon Brown 这萨科齐总统在 G20在2007还是08的时候呢他们把手指指向中国觉得中国这样的货币政策是不透明。dont on ne veut pas probablement qu'elle accepte cet ordre post-Bretton Woods où finalement les taux de change sont flottants, où tout le monde. 那么他觉得中国的这货币的它的兑换它是不稳定的，它一会儿高一会儿低，这样的情况对我们国际的这样的一个经济的稳定是不利的，所以他们在不同的方面都有对中国的货币的这样的一个兑换呢都有一个指责。Délimité pour des montants que l'on aura délimités à travers des accords de swap qui ne pourront pas faire autant entrer cette devise dans une espèce de magma mondial où tout circule. Et je rappelle donc, à titre d'illustration, que le yuan chinois, désormais, est la 7e monnaie d'échange. 现在我们讲到中国已经在成为世界这个货币流通当中是已经排在了第7位，所以它对世界这个国际贸易的当中呢起的很大的作用。En 2005, en juillet 2005, la Chine accepte de progressivement. 那么在2005年7月的时候呢，中国接受了，就是把中国这个兑换国际化中国的这个兑换率国际化这样的一个现况，而使得中国慢慢进入这个国际的整个经济的系统。2007年的时候，这种货币的这个清晰度更加提升到国际的这样地位。Mais n'acceptant pas toutes ces règles, puisque le montant de devises convertibles, 比方说 qui s'appelle aussi le yuan, mais qui est le yuan extérieur, on peut dire. 那当然是那个时候我们讲到中央银行控制的这个外币它也是人民币，但是人民币的外币这个政策呢作为一个缓冲的阶段。那么当今就是现在呢中国是非常紧急的这样的需要建立一个完整的货币的和国际交通、国际这个贸易交流的这样的一个完整的货币制度。那么在今年秋季的时候呢中国将要正式表态，我们是不是人民币将进入到世界贸易当中，作为一个正式的一个兑换的货币来进入整个世界的贸易的系统。soit juste destiné à se faire refuser peut-être l'entrée dans le système des droits de tirage spéciaux et à affirmer d'autant plus qu'il y a une zone désormais. 那当然，这个提议可能在今年秋季的时候可能会被接受，或者会被拒绝。但是可以肯定的是，中国的人民币将是在一定的区域里面，会起到非常重要的角色。那么这个区域就是可能是叫人民币地区的发展地区。那么这个地区里面都会使用人民币来流通，来进行国际贸易。Cette construction potentielle du monde en pseudo G2 monétaire ne voudra pas dire un monde bipolaire. 那么当然是这种货币制度的中国这种货币制度的这个完善，它并不代表中国将要成为一个多极的这样的一个大国。只是说，中国在现在这种情况下呢，非常的紧急，要来改变它对于货币政策的这样的一个明了。那当然，中国的货币它有强势的地方，也有弱势的地方。plutôt qu'être le yang, c'est-à-dire le fort qui décline. 那当然，我们中国人讲到这个《易经》里面这个有阴有阳，希望它是会达到非常的平衡。谢谢大家。